你还要再画一只头牛啊？对啊，今仔日阿公无来，我要叫我一家送互伊。阿公属牛，伊想到一定会真欢喜。Dora， 嘉秀姐姐陪你做伙画好不好？对啊，嘉秀姐姐会晓画画，伊会让家己安怎画较水啊？好啊，那安尼恁陪我做伙画。唔是凊彩画就会用的哦。弟弟，你甲妈咪爱一人画一只头牛送互对方，当作是今仔日的纪念品。咱家的人每一个人拢爱有一只头牛。好，妈咪去睇，好，爹哋陪你。总裁，我有淡薄仔喙焦，想要去买饮料，你敢会当陪我去？好啊。我甲你去啦。天宇应该想要陪倒啦。我知，阿哥你的脚遮拄好，今仔日搁袂倒落加遮尔啊久，你应该坐落来休困一下。快滴，我马上就转来啊。嘉秀讲得有道理啦，我看到安尼啦。好啦，那呢，天宇你陪嘉秀去。妈咪，这刚取对姐皮夹。爹地今天怎么这么糊涂啊？我提去后伊。不要紧，我提去给爹地电话，你在爹家休困。送互爹地的礼物，你爱好好画哦。好。你要我陪你出来，但一路拢唔讲话，现在无欢喜。但是无欢喜会当解决问题的，咱的问题早就解决啦。我即摆是个烦恼，但是Dora无法度接受恁离婚，你要安怎？伊个，即摆囡仔拢真捌代志，我会好好甲伊讲，我相信 Dora 一定听有的。听有我代表会当接受。我今日一头是要甲 Dora 见面，啊，不过我感觉会出来，伊真重视恁这个家，你嘛真重视伊。天宇，我有一种感觉，我会因为 Dora 失去你。你莫想遮尔多，放较轻松的，莫互家己遮尔大压力。我会甲罗家完全切割，而且即摆当咧进行。我讲过，你花一礼拜时间，我讲得出来，绝对做会到。请你相信我，好不好？你存袂到一礼拜哦。我知影。来，吃冰淇淋，消消火，好不好？当作你在骗囡仔。爹地， Dora， 你哪过来啊？你的皮夹拿去啊，我摕来互你。坐下来。爹地，你安尼唔对哦，男女授受不亲，你哪会用互嘉秀姐姐吃一张冰淇淋啊？哦，迄是因为爸爸手足垃圾的啊！我想要食冰淇淋，食看来是毋是好食，所以我叫嘉秀姐姐饲我，若是好食，我买互你食的。啊，你后盖袂用安尼哦，你若
若是互妈咪看到，伊一定会食醋的。亲像你赶快食醋。你知影就好。Dora，你敢要食看卖这个冰淇淋？你拢食过啊？还是买好啊？这个冰淇淋敢爹哋食过啦，我无食。来，家一支看卖好吧？我家己来就好啊。有好食吧？最好食的，甲网络顶面写的同款呢。嘉秀，那呢，嘉秀姐姐嘛食看卖哈。买好啊，这我用过啊，拍摄互你用。嘉秀姐姐跟咱家拢做熟的，袂要紧啊。袂用的啦，妈咪有讲过，袂使互别人食到家己的嘴软，安尼最无礼貌的。意思讲爸爸嘛无礼貌？啊，咱无共款啊，咱是一个伙啊，家属对真毋是啊。好啦，你头牛一定要画画吼，咱再继续画，好吧？行。行。